Hello，各位网友，大家好，我是大川法师。那么今天呢，我们来介绍一下这个我最近找到的一个网站和一个频道哈。那么这个频道呢，就是对于如果你是这个 YouTube Vlog 的那个作者的话呢，它可以给你提供一些就是日本方面的那个叫做 BGM 啊。那么这个呢，我觉得会对大家很有帮助，因为我觉得日本这些免费的 BGM 不是免费哈，就是说它这个没有著作权。但那些的这个就是没有著作权的这些 free BGM 呢，也是非常非常的优秀啊。那么我们应该怎么样去呢？简单来说，在这个 YouTube 的这个搜索框，我们点这个搜索哈，那么你就看到它会出现很多这个有关这个著作权 free 的这个 BGM 啊。那么这次呢，我点的就是这一个频道哈。那么这个频道呢，里面因为之前我看快 Zero 老高的那个音效啊，大家都比较喜欢那个快 Zero 老高的那个音效。那么在这个网站里面呢，就可以看到很多这个有关快 Zero 老高的这个音效啊。那么我们来找几个啊，首先有这个这个音效叫做 Nan de Show。那么这个也是一个这个 YouTube 上面非常非常常用的一个叫做音效吧。那么我觉得好像也偶尔也听过老高用过这一个音效哈。那么你如果想要去下载这个音效，应该去哪里下载呢？它这边下面可以，它给了你一个网站哈，有个就是 Information and Download 哈，你就可以到这边去点这个东西。然后呢，找到你在这个网站这边不是可以看到它的名称嘛，这个歌曲的名称嘛，你点开那个网站之后呢，你把这个复制一下放到这里来搜索啊，因为它这个网站是全日文的哈，但是呢不影响你的这个复制粘贴哈，那么你就可以找到这一首完全一样的歌哈，那么然后你呢点进去了之后呢，它下面往下翻，这个里面有一个叫做这个是一个 KK 叫做 KK 的这个作者哈，他做了很多这些非常优秀的这个 BGM 啊，所以呢，然后呢这有个 download page 啊，那么这个呢翻到最下面哈，你打开这个页面之后翻到最下面，打开，然后呢这边就可以直接点这个绿色的，不要担心哈，就直接点这个 download 就可以。那么这个是第一个这个 Nan de Show 哈，然后我们看看还有哪些我觉得印象比较深刻呢？还有这个叫做 Jitakunide。那么 Jitakunide 呢，也是这边你可以用这个音乐哈，你可以用这个复制粘贴，用刚刚的手法把它给下载下来哈。如果说你有兴趣要用的话呢，都可以用哈，因为它不涉及到什么版权的问题，就是在 YouTube 上这个版权是比较敏感的，所以呢，尽量要用一些就是免费的这些，不是免费，就是没有版权问题的。这个 free 的意思啊，不是免费，是说它没有版权问题的这些音乐哈。我今天就想推荐几个，就是我认为这个听起来非常非常好的一些就是 BGM 哈。还有这个叫 Funakapupu。那么这个音乐呢，就是它是用那个笛子，有一个就是那种竖笛给吹的哈，所以呢非常轻松啊。然后呢，刚刚之前的那两个音乐呢是比较适合放在你这个视频当中的哈。那么这些 BGM 呢，主要的目的呢是给你带节奏的哈，它不是说它要喧宾夺主的，就是说它有多好听，这个并不重要哈。那么所以呢，这些都是在日本来讲的话，这个 YouTuber 很多都爱用它比那些收费的一些 BGM 都还要好用哈，因为它非常的轻快，然后呢非常的让人觉得放松，然后呢可以让人这个跟着节奏走，然后呢不会被你的这个就是你的口才上面的一些缺陷给影响到哈，可以把你的内容很好的吸收下来。所以呢，这些都是我比较推荐的一些 BGM 哈。还有这个 Cat Life 哈。这 Cat Life 呢，就是比较轻快一点，这个就是里面加了一些这个那个钢琴的那些音乐，然后呢，这个节奏稍微快一点，就是可以适合一些讲一些非常轻快的一些话题哈。那么我们还看看还有什么其他的哈，还有这个叫做いつもの風景哈，这个我感觉这个老高好像是有用这个
有用这个 BGM 啊，这当中有一些老高有在用，有一些是老高没有在用哈，我就只能说一下这个。然后呢，还有这个我也是非常喜欢的一个 BGM， 叫做ちょっと楽しい哈。这个是叫做カズチャンネル啊，这个日本有一个100多万人的这个カズチャンネル的一个频道最喜欢用的 BGM， 我也是非常喜欢它这个 BGM。但是呢，就是我不敢太多用啊，因为很多这个 free BGM 啊，就是已经被定性了，就是那个 YouTuber 经常在用啊，你在用的话呢，人家就觉得你对吧没有什么创意哈。但是呢，是一个非常非常好的一个 BGM 啊。然后这个呢，就是老高的最出名的这个 BGM， 嘿。但是呢，这个 BGM 呢就有点太轻快了，你放在这个视频当中的话呢，节奏会带的这个观众比较紧张，所以呢不适合放在当中。它最好呢就是放在开头或者结尾，但是你放在开头或者结尾的话呢，就让你感觉和那个老高非常非常的接近。所以呢，其实呢，对吧？大家知道它是用这个 BGM 的就可以了，但是呢，你要用的话可能是比较困难哈，就是除非是那些没看过老高视频的人，他才会觉得你用的这个东西可以啊。那么就是这个是一个叫黑 C Jungle 哈。然后这个是叫做 Onajimi no Fuke 哈，这个也是一个竖笛的一个音乐哈。竖笛会给人一种非常笨拙的一种小学生的感觉哈，但是这种东西呢，就会比较容易放松人的这个警惕心吧，会让人觉得有点叫做放松吧，有那个 relax 的效果。所以呢，竖笛的这些音乐呢，我也觉得非常的喜欢哈。还有这个我也觉得我个人是很喜欢的，这个叫做 Crazy Cooking 哈 ，Crazy Cooking， 日文写的 Crazy Cooking， 但是呢，它这个是 Crazy Cooking， 那就是用英文写到就 Crazy Cooking。那么这个 BGM 有什么好呢？就它那个叮那个声音呢是非常好的，就是给你的节奏感能够非常好的把握住。然后呢，它这个确实它很多作曲呢就和它这个名字是一样的，它一响那个叮一响起来的话，你就觉得哦，原来这个是一个就是这个叫微波炉的那个叮哈，然后就让你很快就产生了这个 cooking 的这个感觉哈。但这个呢也是节奏稍微快一点的一个 BGM 哈。然后呢，这个可能也是老高有在用的，这个叫做 Guda Guda na Kanji。老高用的这很多 BGM 呢，它里面有一个齿轮的声音，那一下齿轮的声音，我觉得是它选曲选的非常非常好的一点啊，就是我也特别喜欢这种有齿轮的声音，就是说它能够让你好像就是说感觉到一种这个机械化的东西啊，然后又有那个带着节奏的这个东西，特别适合老高他讲的那些话题哈，就不要搞的那个就是说完全就是太自然的那种感觉，因为他讲的就是一些有关科普或者说一些对吧，也不叫反智主义，就是说一些新的思考哈。那么这个呢就是老高的频道一个特点，所以呢它里面有个齿轮呢其实是非常非常赞的一个事情啊。所以呢我觉得他找的这些 BGM 啊都还是挺优秀的啊，就是这个 free BGM 啊其实也有很多，但是呢当中有一些呢就是说你喜欢或者说你觉得可以试用的呢，其实也要自己选择哈，你不能说我光把什么100个都下载下来，然后我就怎么样了那也没有用是吧，你得自己选定哈。那么所以呢今天就告诉大家有这么一个网站，然后有这么一些 BGM， 然后呢当中有大概2-3个是老高经常用的哈。那么就是说如果你很喜欢看老高的视频的话呢，那么你就会对这个 BGM 非常有感情的哈。那么你自己的视频呢也可以用这些，这个东西呢是反而是这些 free BGM 的话会比较好一点，比那些有歌词的那些非常好听的让人感动的音乐呢还更适合一下做视频哈。那么好了，今天这个视频就做到这里，谢谢大家，我们下次再见，拜拜。